上火，加雨加雨。大家好，我是农村飞。今天很冷，风很大，我们找了一个夜钓的好地方。你们看一下这个环境，是不是非常的漂亮？这里北风，一点风浪都没有。这里还有几个钓友，直接下杆。杆子就用我定王朝系列的糖，超轻小中和，6米3的。像这种大水面就要用长杆子。线组就用 1.0 加上 0.3 的3号修钩。八仙过海的红酒米先来半勺。粥里，这是昨天没有用完的饵料，就用这个饵料先钓，看情况如何。抛出希望的第一杆，希望能爆火。坐等上鱼，喝一口热茶了之后开始抽窝子。上火，加鱼加鱼。白高兴了一场，我还以为是一只甲鱼，原来是我们南方的花甲。扔掉扔掉，来了，目标鱼终于来了，还可以，纯野生的，重口12点。终于又是目标鱼，个体都还可以，皮毛也很漂亮，金黄色的。来一把，这么大一个白条，这里的白条怎么这么大，像一个小草鱼。来，我们看一下今天的渔获，口胎细了一点，鱼还是蛮漂亮的，个体和皮毛都还可以。看怎么样？这个白条特别大，环境很舒服，就是口有点稀，直接放生算了。你们还不愿意走吗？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再也不会见了。拜拜。再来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环境，还有人在钓。这个老师傅在抽白条，因为这里的白条太大了，环境非常的舒服。回家，拜拜。抽哪贵哪？这是哈是蚯蚓了嘛？这河北乡里的哈爬的河北乡里。这是昨天开秋呢没有用完的蚯蚓，今天收港口发现河北乡全部是蚯蚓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